做无心人。岳大人，你好大的胆子！皇上派你来，是医病救人的。如果放火烧村来解决问题的话，那要你这个太医有什么用？不是我，你身为医者，竟出如此下策，简直卑鄙无耻！不是岳大人，岳大人说得对，穆远帕，你这么做实在是有负皇上重托。不是，这场瘟疫来得又凶又猛，偏偏这山上的草药又被我们采光了。我这是为了阻止疫情扩散到别的村庄，我才出此下策的。那也不能烧。说得对呀，没有药材，我也没办法，我也不想这么做的呀。但是如果牺牲少部分人，就能阻止瘟疫蔓延，拯救大多数人，这也是没办法的办法呀。说得对呀。什么没办法的办法？你想过别的办法吗？要是真的只有腐草药这一种办法的话，这个山头采光了，别的山头你自己去看过吗？是没有吗？你就是想滥杀无辜，怕麻烦吧？有道理呀。住嘴！你什么身份，竟敢质疑本院判的决定？来人，把赵玉兴拖出去掌嘴！我看谁敢！穆远判，赵以清确实有治疗瘟疫的方法，所以我信他，派他过来帮忙。岳大人说的极是，岳大人。但是眼下当务之急是寻找草药，所以咱们还是先商议商议吧。岳大人，您看，你们两个商量吧，我们先告辞了。走吧。岳大人慢走。岳大人，不送了，岳大人。慢走啊，岳大人。宗林，哎，就这样吧，你就把我偷偷放进去，然后我找到秋琪，立马就回来，好吗？不行，村里面全是病人，你进去会被传染的。我不会的，我已经吃了预防的药了，可以顶到明天早上呢。而且我有准备的，我会带着一个口罩面巾进去。吃什么药了也没用，谁能保证你绝对安全？我知道你担心秋琪，但是万一你都得病了，那谁来救他们？谁来救百姓？岳宗林，你不能那么固执。你听见没有？你说什么也没用，我是不会让你进去的。岳宗林，秋琪是我妹妹。赵玉兴，这件事没得商量。宗林，突然好累啊。那你去屋里睡会儿。我就在这趴一会儿。行吧，我先去那边看看商量的怎么样了。别乱跑啊！就算跑了，我也给你带过来，听见没有？嗯。行了，都是皮肉伤，没有伤到筋骨。可能是平时气血虚吧，再加上受了惊吓，就给自己吓晕过去了。娇气。放心吧，秋琪，他没大事儿。我也放心了，大家都放心了吧？红姨，哎，村民现在怎么样了？我把那黑魔草啊都煮成汤药了。现在啊，村长正把这些汤药分发给村民，他们可高兴了。喝吧。我不要，这样太苦了。对身体好。不要，太苦了。喝了病就好了。我不要。
给你买个糖。谢谢红姨。喝完给你颗糖。你骗人！嗯。雨晴，有件事，不知道该问不该问。想问我秋琪和易维的事儿啊？你怎么知道？他们俩到底什么关系啊？我们仨从小一起长大，他俩更是人人称羡的金童玉女。如果不是秋琪以为易维已经死了，他是绝对不可能当梅妃的。哦，可秋琪毕竟是梅妃啊。即便现在被贬到福陵，万一哪天恢复了身份，让皇上知道了，咱俩都是欺君大罪。所以我把你当自己人才跟你讲的呀，你不是个碎嘴子吧？谁是碎嘴子？我跟你讲啊，岳宗林，你要是有一天让我知道你四处嚷嚷这事儿的话，好，雨晴。有件事我不知道该问不该问。什么事啊？秋琪和王一维是什么关系啊？切，无聊。雨晴，等你回了宫，我就娶你。万一要是真回不去的话，我辞了官，过来娶你。干嘛？怎么一阵一阵的？你这个人吧，有的时候正经，有的时候开始耍流氓。那天在河边，谁让你……哎，我不是情之……别跟过来，情之所至吗？情之所至什么至啊？我去想想睡觉我都觉得恶心。你那天不是挺高兴的吗？谁那天挺高兴？你哪看见我高兴了？来哦，来，您亲。我滚！好吧，好吧。变态！回远点，别动！啊！别动！姐姐，你放心吧，岳大人一定会来接你的。什么呀？也没去福陵接我，一路上也没看见人影。哼，可能是趁我不在宫里，真是跟严焕月不知道怎么苟且呢。哎，你觉得岳大人心里还容得下别人吗？尤其是那个严焕月。哼，青春年少干柴烈火的，女追男隔层纱，这玩意儿谁知道？停下！去吧，愣着干什么呀？哎呀，你快点去！那我去了，快去吧。哎，李总管，放我下去一下呗。赵承营长，咱们这马上就要进宫了，你这是要做什么呀？梅妃娘娘有点饿了，我去给她买点糕点。哎呀，这点小事啊，奴才派人去买便是了。你有我了解梅妃娘娘喜欢吃什么吗？赶紧放我下去，快点儿！可是咱们还要赶着去皇宫谢恩呢。哎呀，皇上要见的是娘娘，又不是我。好，那赵承营长你自己小心哦。哎。
哇，真好，让我来。你刚才都抱了，你还要抱？我喜欢你身上的味道。什么味道啊？那我们说，带我来干嘛呀？看谁来了？小二，快来！来！哎呀，宝宝！哎呦，我的天哪！哎呦，我的妈呀，想死妈妈了！我的个小虫子的！此时此刻，多想换成这个小二。你讨不讨厌？你个小狗还吃醋，是不是啊，宝宝？啊！哎呦，哎呀，看看你来。你能回来，真好。我问你啊，如果有一天你爹娘不同意我们成亲，你会带着我私奔吗？不会。哼！哎呀！我怎么会让我自己心爱的女人受苦呢？我会安排好一切的退路，然后我们再浪迹天涯、逍遥自在的生活。哎呀，小宝宝，你要干嘛？呀！